迎收看医师好辣，谢谢五位特别来宾。世界笼罩在疫情之中已经一年了，今天好辣来宾团要来告诉大家，抗疫的生活究竟有哪些不同呢？好辣军团们又曾在这期间遇过什么事呢？值班小护理师武雄，嗨，大家好。因为去年2020年大家笼罩在新冠肺炎疫情下，大家没想到当时有专家讲，这个可能这个事变成常态，生活一直下去，大家不相信，觉得像流行性感冒可以马上，可是已经一年了。哇，生活会产生巨大的改变。一年过去了，我们悄悄，其实我们生活有很多不同的地方，回不去了，回不去。对，你看没出国也习惯了，对，对不对？对，好累。而且我就讲，去年我们2020年啊，我的生活中只打了2-3场麻将，真的太大的巨变了。因为本来固定排卡，可能有小孩又从国外回来。哦，那大家就开始很紧张了，大家就很谨慎生活，大家都习惯戴着口罩了啦，勤洗手啦，所以你看其实有好也有坏 啊。今天有这么多我们亲爱的贵宾们啊，还有医师们，我们来聊一聊了哈。疫情有什么影响？好不习惯做这个，是挺不习惯的。这个可能以后会变常态。开玩笑。国内因为太多天连续没有这个本土案例了，所以一出来之后又医院这个很重一个重要的医院里面产生院内感染的事件，所以大家确实一开始的时候确实很紧张，很紧张。那医院后来就发现它的这个扩散的规模比原先想象的严重，所以大家看新闻就说医院要把病患要清空。那这个真的对照我们18年前，现在讲算18年前的 SARS 的时候，和平医院有院内感染的时候，大家往外清空，大家都太紧张了，大家都不知道这什么病啊。如果我接受这种疾病的话，会不会又把另外一家医院给污染了？所以那时候到现在还在吵要不要把病人转。可是这次桃园不一样，桃园地区有11家急救责任医院，那桃园医院它占2家，一个叫总院，桃园医院总院，另外它在新屋有个分院，所以扣掉2家就还剩9家。我们在第一天，我们桃园市长郑文灿郑市长立刻把9家医院的比较高阶的主管找来之后，大家一起要共商，就是一起要合作团队要联防，联防。那9家在场的医院，那我其中也是与会的其中一位代表医院，大家完全没有任何的意见。当然这种情况不用讨论，就是要联防。所以那时候各任务的分派，当然有些区域嘛，任务分派怎么样，所以大家很快就达到共识了。那更感动的是很多民众啊，我们现在这2个礼拜医院很多，尤其急诊室的医护人员吃饭不用花钱啊，对，很多人大家看到很多民众真的是很有爱心的，什么送便当、送饮料、送便当，当然有时候偶尔也会听到一些说什么订便当不太敢去送的，叫你订别家，但是有没有，当然有些人还是比较小心，但整体的社会的氛围是挺桃园，挺这个桃园医院，挺任何桃园医院的急诊的医护，所以你看到这个都很多，这便当饮料都是民众送的，很可惜，他们吃的时候都是冷的，因为真的比较忙，可是我送太多也会浪费掉的，对吧？当然我们浪费倒不至于了，急诊吃不完就送给其他单位嘛。大家吃的时候便当，因为忙完，就中间一次忙，因为最近裁剪的特别多，大家都看到裁剪排队嘛，排队裁剪，因为有一个礼拜天晚上就突然把框列的对象条件放宽了，裁剪量暴增，所以工作量一旦增多，医院那个人手调度来不及，所以民众送了很多热心便当，通常一个班呢，护理人一个班8个小时，通常没时间吃，所以下了班去吃啊。我常常讲的，我在自己的脸上也 po 个文啊，我说这个鸡排便当面线都冷了，我说只有大家的心还是热的，是蛮感动的啊，对，还有互相鼓励的一些照片啊。平常我们在急诊室也有一个意见墙，对，当时我们设置意见墙啊，就是说你不管有好的意见不好意见，你把这个你的感觉不好的我们就改进嘛，对不对？我们也不要怕人家讲。对，这个就是跟民众啊，在离开急诊室的时候，几乎都是加油加油加油，感谢感谢感谢。对，那台湾防疫做得好，是因为全民大家都够努力了。对，像这种疫情哈，全世界的疫情没有减缓的时候，你真的一刻都不能掉以轻心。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病很麻烦，你被感染没有发病就传染力，对不对？你看起来慢慢好了，对，后面这个是这个一下阴阳不定，对不对？那虽然后来现在讲，就是说你到后面你的 CT 值啊超过34，我们现在34、35以上，大家都认为说比较不具传染力，不具传染力不代表没有传染力，对吧？有时候你可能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对这个病人认识太少了，
你现在现阶段认为不具传染力，说不定你过一段时间发现很多的案例是被这些，因为它也在变种。对，嗯，哦，所以我觉得这个确实就是基本上哈，比如戴口罩、洗手，其实洗手我们现在大家现在台湾戴口罩的习惯是都不错，嗯，我看全世界戴口罩的执行最高就是台湾，嗯，洗手要加强。其实很多环境上它还是有被病毒、被一些活病毒去污染的，你可能碰触。你想想看吧，你刚刚问一下这位就来，你刚刚除了桌子，你碰到什么地方？他也想不起来。从电梯到刚刚化妆到进来，那如果今天这种这个所有的行动轨迹、活动轨迹里面，如果有活病毒，你碰触完之后，请问你刚刚有没有摸鼻子？有。你今天有没有摸鼻子？有。今天你就摸了十几次了。我不是摸鼻子，我们还拔鼻毛。一个人不可能，一个人不可能一天不去摸你的脸，摸你的脸皮，是是，甚至有些人还说啊，很疲惫嘛，啊，搓搓眼啊，揉揉眼睛啊，这种的，对。所以其实这，只要我们现在当然最后的一个希望就是疫苗，我们希望疫苗有效，至少到现在看起来，我们现在全世界做出的疫苗对变种病毒，它还是有些某种程度。再怎么样都比不打好，对，有总比没有好，对，是这个意思。它只是保护力的高低嘛，所以第一个大家，我们当然现在等疫苗，我们希望我们能够在第二剂打到疫苗。那没有疫苗，我们口罩现在做得很好，洗手真的要小心，不要乱摸，洗手真的很重要。就是大家还是不要掉以轻心。但我发现有个地方大家常常会忽略，就是鞋子。因为我们走的时候，有些人还是喷酒精，还是洗手，可是就是他会忘记踩的时候鞋子鞋底，或是可能会沾到，然后你可能有时候手会拍啊、摸啊，这样弄一下就基本上哈，基本上鞋底就算沾到病毒啊，鞋子走过的地方，通常你的手不太有机会去碰触到，你不要去摸地嘛，对不对？可是我们今天讲话都会有一些口沫会散出来，对。那如果今天口沫在环境里面，大家常常有些人，比如说搭捷运的哈，我看有些大学就手逛，有些大学手放着一路摸上去，有些上下楼梯手就一直摸那个栏杆。孩子，你怎么摸的？你现在去百货公司还是会手扶梯啊？对对对。现在都摸。所以像这种，像这种习惯，我现在坐捷运，我什么东西都不抓，公车的时候我就会学习让脚这样抓住地板，然后跟着这样变重心啊，怎么样都。现在在你旁边很危险。那平衡超好。下一步的全民的一个习惯养成，就是要真的要勤洗手，对对对，勤洗手。美国疫情就是当初因为大家都不戴口罩，欧洲也是这样啊，对。我是12月初的时候从美国洛杉矶回来的，其实那边现在越来越严重了。家人不是会一直叫你先回来吗？你怎么说到12月？对，我因为机票买不到，12月开始到12月买不到。我们那时候二月的时候还没有这个危机意识，对，然后只是想说哦，应该过一下就好了。就是我们几乎就是餐厅也关，百货公司也关。对。那因为我还有个儿子2岁，他也不能去保姆那边，所以全部都是在家里面。我也是在家工作这样子。那我当时是想说应该过一下应该就好了吧，没想到越来越严重。所以你2月到12月每个月你心都想回来吗？我们是从5、6月的时候就开始想说要回来。哦，也蛮这样子。可是因为一直都听到回来的时候中间。可能在飞机上会有，因为我儿子2岁嘛，我就不知道说带小孩回来会不会安全这样子。然后是那时候从10月开始，我们就每天看那个机票要订，然后就是要订回来，可是都订不到，终于在12月的时候才订到。在美国的时候2月开始爆发嘛，那爆发那时候餐厅跟那个百货公司都关了之外呢，餐厅就只能买外卖，你也不能在里面吃，然后学校也没有开，只有民生需求店有开之外，那。因为就是大爆发，新闻在开始爆发的时候，大家都在抢一些什么蛋啊、米啊，对，然后卫生纸啊、清洁用品，所以其实对，所以其实这个是真实的，我拍的照片，就是全部的卫生纸跟那个清洁用品，其实到现在那些消毒用品都还买不到，对，然后口罩买得到吗？口罩也。我就是请台湾，我当时就是请家人寄过来给我。像那时候10月不是小朋友最喜欢的万圣节，对，都大家都会那个集结一群朋友去敲门要糖果啊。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就没有办法去这样做。那很多家庭其实他们就很有创意，他们用这个管子输送糖果下来，就不会直接碰到你的。哦，来家里弄，太用心了，他就不会直接碰到你，他就是从那管子上丢一颗给你，丢一颗给你。那像还有我儿子，就是我们就只能用开车经过的方式，然后他用这个东西拿糖果给你，还有一些小玩具给你这样子。
嗯，那表示很有观念啊，不然对不对？很多人就这个是十月的时候，他们才开始意识到，已经晚了，对啊。之前他们都觉得说美国就自由的，不想戴口罩是想不想戴是我的自由，所以我们那时候回来的时候，我就做了很多个功课，我想说。我们一定要戴这个面罩嘛？那因为我儿子他实在是戴不住，所以上飞机之后，我就是想说，不要让他碰到这个椅子。我不知道有多少人坐过，我就弄那个床单把他罩起来，我就让他戴着口罩，那面罩我就拿下来，因为他真的戴不住。那我跟这是我妈妈，就我跟我妈妈都有戴着防护面具回来。那其实我们回来台湾的时候，其实我真的一下飞机，我瞬间觉得台湾真的太幸福了，就是所有的防疫都做得非常的好。我们一下飞机，然后我们就是直接就是到专车那边，然后帮我们喷全身啊、行李箱啊，就是全部消毒一遍，然后就有那个防疫专车送我们到旅馆这样子。然后我们在旅馆的时候，一开始也是都不知道隔离会是个什么样子的情况，因为从来没有隔离过。那其实我们待的这个旅馆呢，它是专门给就是防疫的旅馆，它一整栋都是给防疫的人。很多人都问说，到底是一个人隔离还是怎么隔离？带小孩回来是怎么样？ 对，那时候我也很担心，我想说，哇，我万一我一个人带儿子的话，我怕我一个人没办法负荷。所以那时候刚好询问到，就是说，如果你家里有长辈超过65岁以上，然后家中有小朋友的话，你们可以一起隔离。所以我还蛮幸运，就是我跟我妈妈还有我儿子，我们三个人一起在一个饭店隔离，这样比较不会无聊哎，三个人。对，真的。可是我们就在家，我们当时每一天在家就你看我看你这样子，对。那回来的时候，因为是刚好是12月嘛，然后那时候我们在隔离当中有遇到一个比较强的地震。这样子好像当天就地震了两次，晚上的时候不晓得你们还记得有一次好像在洗澡的样子，摇到床一直在晃。对，我也是第一次在台湾遇到。然后我就想说，那怎么办？我可以出去吗？那我出去会不会被罚钱？然后我就想说，那万一真的很严重的话，我们到底是能不能出去？我就赶快对，赶快跟着柜台说，不好意思，请问一下，刚刚那个地震万一很严重的话，我们怎么办？那当然他们也很贴心，也都是很周到的说，当然是以我们的安全为主。如果说真的很严重的话，他还是会给我们一个紧急的那个图，告诉我们怎么逃难避难这样子。我们透过今天这个节目让大家知道，因为大家有时候看我们很多政论节目啊，或很多新闻节目，只是一知半解，到底台湾怎么做防疫的？今天可能看我们节目就了解了。比如他从国外回来，那你机场要检疫的，对不对？对，我是去年2月的时候，那时候是突然接到说，疾管署请我们双北的医师，可不可以去帮忙支援机场的检疫这样。那其实那时候我人是在休假的状况下，然后但是就是说突然就是接到这个讯息，就义不容辞的答应。对啊，那时候同事就说，你去支援你不会害怕吗？就是这个病毒。因为其实台湾当时来讲，除了医院，机场是最危险的，对啊，是没错。回来的，对不对？对，而且其实当下，其实去年2月的时候，我们对这个病毒还很多讯息都是陌生的，对，我们只知道啊，它会传染，甚至还有可能会致死。对，那但是那时候就想说，就是国家需要我们帮忙，对，那就算是。是用我们上班以外的时间，我们就是常常会一整天，就是可能看完病人、看完门诊，然后再赶去机场那边，在那边过夜，在那边检疫。对，你一天看诊都已经很累，还要去那边。没错。对。对，而且因为班机是24小时都有可能会进来。那时候班机多吗？我那时候刚去支援的时候，刚好是。返台的那个民众最多的那一场，一般都想，因为那时候开始国外疫情开始要变严重了，对，所以很多人都想要回来。然后那时候去第一班之前，前一晚突然间要通知说，明天会有非常大量的民众返台，上万名的民众这样，哇，上万名，怎么检疫啊？所以去的医生多吗？除了我们原本其实就是一个行下安排一个医师这样，你要检这么多人，对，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就是非常胆战心惊啊，对，但是到场之后突然发现说，他们临时调派了其他3名医师一起过来帮忙，然后大家都是原本还有自己的业务，但就是抽空出来，然后就说要一起过来帮忙这个支援这么大量的民众。其实大家都坐过飞机知道，有时候班机同时抵达，那人好可怕，对，沙丁鱼一样，对啊，然后所以。因为民众突然很大量嘛，所以原本的检疫站也是不太够，所以我到的第一天的时候，他们还在旁边这边敲木板，然后这边订就是检疫站。对，那这个
我们刚开始的检疫站其实非常的简陋啦，大概就长这个样子，因为我们需要在户外采检，哦，那我们不希望说就是和里面的空调有接触，对，所以就是在户外搭板这个木板屋，哦，然后这个就是一刚开始去年2、3月的，1年了啦，对，那其实那时候刚开始的隔板也是非常的简单，这样就只是我们和就是民众之间中间一个透明的玻璃隔板，对，然后旁边就是木板，然后当时的检疫站也没有说什么有空调啊，什么都没有，就是我们用电风扇、捕蚊灯。我们在去检疫之前，院方为了保护我们，然后都非常的积极，就是安排我们去训练那些个人防护装备的穿脱课程啊。对，然后我们每次要采检前，他一班一班的班机过来嘛，那我们知道说，哎，有班机要下来的时候，就会去这边，哎，开始着装。那着装的时候就需要先对镜子去确认自己每个地方都有被这些装备防护好，其实我们就会统一采检之后，然后就送就是各个检验中心。那一般来讲通常是隔天会知道结果。那这些他要离开机场怎么办？就是要到他们其实采检完之后，他们就会由防疫计程车，然后送他们到要检疫或是隔离的地方。对，那之后如果真的有采检到阳性的话，那么就会就是个别去通知。对，那有需要的话，就是要进一步的隔离或入院治疗。那这个检疫站其实大概用了，我们从2月一直支援到8月，对，然后大概到7月底的时候，终于有一个新的采检站启用了，有冷气了，那是一个对货柜屋，对，那货柜屋里面就开始有冷气啊，然后有比较这个就是专门的采检的室这样子，这个就是一个完全阻隔的空间，那民众会在这个从外面的门进来，我们是从里面的门这边做采检，所以完全就不会碰触到。那你们那样采检一天，你们要花几个小时啊？我们是轮班的，对，其实24小时都必须要有医师在。那我们其实弄不完了，对，所以大概就是8小时一班或者12小时一班。我们会去看班机来的时间，在中间抽空去吃东西，然后喝水。但是其实，在机场后来，因为班机越来越减少，所以餐厅。机场餐厅几乎也都关门，哇，真的要人家送来，我要去买什么便利商店买个面包这样子，对，大概就只能这样。那你现在还在有当支援这个吗？后来我们到就是8月底采检完之后，因为9月开始就是机场那边就改说，哎，让旅客他们自行用一个唾液去采检，对，那所以之后我们这采检站就比较没有再使用，对，但是也是有遇到民众他们就是不是很想要据实以告这样子，对，像我就有遇到一对母女啊，他们下机的时候，其实因为他们都会入关出关之后，然后就是分别分批的带过来做采检，对，所以他们那时候那批只有2个人带过来，他们那时候就来就很生气，就说哎，为什么只有我们被带来，我也有听到旁边那个人在咳嗽啊，那我也知道说那个就是他也说什么他在之前也有发烧什么之类，那为什么只有我们过来，然后说早知道我们就不要据实以告了，对，那时候其实就会觉得有点心凉，其实对啊，因为其实我们你做好这个防疫也是帮忙保护台湾这个国家，对，那其实对于你自己身体也是一个比较保证的做法，对啊，所以但是大部分其实都是非常的配合啦，所以你看今天看我们节目就能了解这一年就马上整理出来怎么样过的。那讲到防疫旅馆，那我们今天有请到葛先生，然后我们公司是这个台湾跟50多间的防疫旅馆合作，那因为刚刚 Kerry 也有提到，其实现在的国人要回来台湾住防疫旅馆，其实非常的很多的资讯要知道，那到底可不可以跟老公一起住啊？同班机可以一起住呢，还是不同班机可不可以一起住呢？各种问题，所以我包含他们出发的地方是从美国出发，还是从大陆出发，从欧洲出发，都那个条件都不同哦。所以我们会在他的旅程中一直帮他们随时更新资讯，告诉他们你们有没有符合条件，可不可以跟你的父母同住，可不可以带小孩同住，帮他安排适合的旅馆。那我们在24小时线上会帮他做客服。这个是什么时候问？他回来之前就问好吗？我们从他回来可能前1-2个月之前就开始帮他，就他在准备回来之前就问了嘛，一直到住进去。所以刚刚 Kerry 在分享，我的印象很深刻，有一个客人他在那个讯息问我说，现在好像在地震，那我要跑吗？我要不要跑？所以那个是一个韩国的客人，他刚好也不是很了解，不是他问的，碰过地震的几率也不是很高，对，所以我们是一直会帮他做解答。我们有一个照片是
这个旅馆的同业他有举着这个牌子哦，说台湾加油。哇！因为我们在一开始在做这一个防疫旅馆的时候，我觉得那些旅馆业者都有点慷慨赴义的感觉。嗯，因为他们要签一个同意书，所有的旅馆员工都要同意，他才能够做。哦，所以他们也是觉得自己是一个国家队。从机场这边，翁医师这边的这个筛检结束之后，我们就会有防疫的计程车要送他们到饭店。基本上中间是完全不能离开那个车。那他们的穿着要穿什么吗？其实他们大部分我们碰到他是各自发挥了，就有的人是雨衣，有的人是穿的就是像无尘室的那种都有。你说旅客嘛，对不对？对对对对。但是接待的一定要穿。接待的有要穿。对，接待的其实这个车子它是会有非常完整的消毒，只是它在中间是完全不能够离开，所以它上车之前一定要尿尿。嗯，尤其是有的人他隔离的点很远，要到高雄，从桃园到高雄，那坐的车可能很久。嗯，所以他这段时间不能离开。那我们碰过一个最极端的状况是，他非得要离开，是因为他下机的时候脚骨折。现场的人跟他说两个选择，一个就是如果你不是很严重还可以走的话，你就去饭店。但是客人说好像有点严重。这个好像不太能走，所以就只好去医院。但他只要一去医院，基本上就不能再回到原来的饭店去隔离，那就在医院待着。对，他就要去医院，包含因为他进去医院之后，他说后面所有的行程要重新安排。那你到医院看到他这个每个也要穿成像，对，就是逼不得已，他非得要去医院。那还有一个状况是，客人住进去之后，其实也会有一些我们比较担心的是，他开始有一些症状。但他的症状有时候只是拉肚子。但是因为在初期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拉肚子，是，但他不知道说到底是不是吃坏东西还干嘛。好，我们问他说，那你隔天第二天还有没有拉？如果还有，他慢慢告诉你说，哎，我可能好像有一点点失去味觉，那我们就会非常害怕，或是开始有点咳嗽，所以我们会每天一直关心他的状况。如果今天真的有症状是比较危急，甚至有点发烧，我们就马上就会通知这个请人来把他们接走。这个新冠病毒它虽然是一个主要是一个呼吸道病毒，可是我会发现其实很高的比例是用腹泻来表现。对，然后刚嗅味觉异常，大家都比较会警觉，因为你平常不太会有嗅味觉异常，可是你腹泻太多原因了，你本来有些肠胃不好就拉肚子，吃东西不好拉肚子，所以我们现在在台湾，你只要是特殊职业，什么叫特殊职业？你在医疗机构工作，你在防疫旅馆的工作，你在这些，你在机场工作，你是这些高风险职业，你只要有腹泻，你如果没有明显伴随呕吐，就单纯腹泻，我们就要筛。可是腹泻常常有，前两天也在腹泻啊。光哥还不算是凉到也会腹泻。刚刚讲高风险职业是那几个特殊的有点恐怖工作单位，光听完喉咙就有点。这个让观众了解一下，对吧？那个飞机到了之后，会有翁医师他们检查嘛，然后就坐上防疫计程车到防疫旅馆。防疫旅馆他不是到像一般 lobby 正前门啊，他会到一个地方去专门接待的防疫的人，都如临大敌，穿好防护衣，然后上去住了就不能下来。但是防疫计程车怎么开？怎么穿呢？那个我是从去年的五月，然后一号加入那个桃园机场的防疫计程车，刚好有这个机会去啦。我儿子又鼓励我啦，然后就是去做看看，替国家做一些事情，这样使命感。对。然后越做我觉得很开心，真的。那车上会跟客人聊天吗？有些客人会啊。那你没有隔板子？因为隔板子的话没有，就是像刚刚就是去做长途的，到高雄啊那些等等地方，你那个隔板后面是完全没有冷气的。会完全受不了。那你怎么办？你要戴口罩，有没有？我们口罩、手套，然后护目镜。那最重要的是，我们每一次乘客上车、下车，我们都会确实落实的消毒。这个是我们要保持我们车内外的整洁。然后顺便就是做车内消毒。我们还有一个机器，就臭氧那种的。那像这个就是行李消毒等等之类的。可是你们看，就是看起来很轻松，其实我们在那边做很硬。一个班机下来。早班机下来，我们可能要4个小时才能疏运完这些人流，所以是连续4个小时不间断的一直喷，一直搬，一直搬，一直喷，一直搬这样子。那像这一张的话，就是我们就接到通知，我们要去裁剪站，就是刚刚翁医师那边裁剪站去接客人，然后到指定的那个检疫站那边。你怎么知道你是要载到哪个客人？分配的吗？
我们是照分配的，就是一样是排班。接了个客人，该我去接，我也不知道我接的是谁，对不对？对，都不知道，就是照排班的这样。所以你可能载了两个，我也可能载了三个这样。对对对，我们基本上是最多到三个，我们前面规定是不能坐的。嗯，你超过三人以上，我们就要分成两台车。啊，对啊，前面坐那还跟你聊天还得了？它的风险有多大？你真的都没有。可是我们是不怕这个东西的，因为我们对自己的消毒，我们很落实，所以我们就是说下车我们就马上消毒，有可能就可能今天这个客人感觉有点症状或是怎么样，我们就会酒精喷多一点这样。来，嘴巴张开。有一次去就是检疫站去载一个返家的客人，他是原本一路上看起来都蛮正常，只有稍微咳嗽这样子。哦，啊，稍微怕，稍微都很可怕。然后再来就是在休息站上厕所，就是因为我们去休息站都要通报嘛。嗯。然后他下车之前都还蛮正常的，然后上车之后我就继续开嘛，然后就听到后面就是他在跟他爸讲电话，就听到说啊爸，我吐血了这样子。啊！爸说吐血吗？真的吐血啊！然后他就把电话拿给我啊，然后他又把那个沾有血迹的卫生纸给我看这样子。哎，那你敢拿会传染？没有，我没有拿，我只是看。然后后来他爸是跟我讲说，到哪一家医院载他去哪一家医院，可是我是跟他讲说没办法，他有可能是确诊者。对，然后我说我会照着我们就是机场里面的程序下去走，192通报，然后通报完之后他是在彰化那边隔离，所以变成要改询问那边的卫生所，彰化的卫生所。嗯，然后最后确定之后是送到彰化的某一家医院这样子。那最后是确诊者吗？哦，不是不是，吓死，好可怕，搞得好紧张。那最后到最后就是他下车之后，我们还是照着我们的那个 SOP 流程嘛。然后192也是叫我叫自主管理14天。对。然后我们就是我们机场的我们组长那边，我也是一样照实回报。那就14天都不能做生意了，对。像这种东西自主，你没有确诊啊。嗯。对啊，我们只是自主管理而已。应该是怎么讲？我们是出来载客，一样是接机场的客人，是政府规定之下，我们是一样可以接，可是我们不能去外面接客。哦，对，是。然后就变成说，我们尽量就是避免在公共场合里面，像我们车厂里面，我们也都不进去，我们就是待在车上，派到我们的时候，我们再上去这样。就是其实疫情爆发以来，其实整个服务区的一个出入口都有做一个管制，哎，那有开放的一个出入口呢，我们有派专人24小时的来量测体温，就是刚刚所说的，就连接到像张先生的防疫计程车下去小便，他们就要做这个服务。防疫其实我们整个去年度，进入我们西洛服务区的大概有520台，嗯，对。那其实他们这样进来会，就是我们的保全人员跟我们的服务，等于就是那个清洁人员阿姨，我们就是会有全部武装，就是比照医院的一个模式。那他们会有专用的一个停车位，进来之后我们就是全程保全人员在前面引导，那后面就是乘客或计程车司机，那后面才是我们的清洁阿姨。进来之后他们是不可以饮食，对，所以他们如果有像一些要喝水还是要买一些餐点，是要透过我们保全或我们主管去帮他就是代购。其实从去年3月开始，就是不能戴，就是进入卖场一定要戴口罩嘛。对对。那我们在9月的时候，其实疫情已经比较缓和了。其实那时候就是部长也有宣布，就是进入各大卖场其实不用再戴口罩。嗯。那可是我们服务区并没有实施这项政策，还是要戴。嗯。那还是有大部分的民众都可以配合啦。那我们有遇到就是极少数的用路人，他还是觉得，那部长都已经在电视那边讲了，各大卖场应该进去就不用戴，我们怎么还是强制？哦，所以变成地方跟中央的政令不一样。对，那其实有遇到一个真的客人，他就是坚持不戴口罩就要进去，那第一时间我们保全就帮他拦下。嗯，那他就去那边也在那边闹了大概半小时吧，那到最后他跟我说叫你们主管出来。嗯，那我们也跟他解释，因为我们是属于高工局，那服务区卖场内他依政策还是没有开放，还是要戴口罩。嗯，他还是坚持不肯离去，那直到了那个就是公警他们来巡逻的时候才把他劝离。其实有一个阿姨让我们真的很感动，他到离开的时候就是照片中这个，
开始称赞说，就是整个台湾的防疫都做得很好。嗯，他从机场进来到就是防疫计程车或专车，那到旅馆，就是整个很完整的一个就是流程。那整个过程大家都在消毒，所以他在离开的时候一直跟我们工作人员一直按赞，就是比一个很大的赞，那一直跟我们说谢谢。嗯，就是有我们就是大家这样付出，所以台湾才那么安全。对，真的，这个防疫成绩从中央到地方大家的努力啊。嗯，对。那很多人在居家隔离或饭店隔离，有时候会出来捞捞手啊，然后电话一打到就罚多少钱，我们也不太了解。我们这边有一个居家隔离的，我是去年三月的时候还在念硕士的时候就疫情在英国就封城嘛，然后大爆，英国严重，对，所以硕士念一半就飞回来了。因为我的学校在苏格兰，就是要先经过国内机，再转到伦敦，然后再从伦敦飞回台湾。然后那时候有一件算是我没办法相信的事情，就是国内机是从苏格兰飞伦敦那一趟，只有我一个人有全身装扮，就是整班飞机看到一个人。那时候三月。对，就去年三月底的时候，但是我那时候到伦敦以后，因为伦敦是直接飞台北，然后那个时候是所有的人都是全副武装，就差异非常。所以你已经提早先做好了。嗯，对。然后那时候我也发现一件很特别的事情，是因为我就是不敢上厕所，然后口罩什么都不能拿下来，所以我从家里出发前一两个小时就没有喝水，然后一直到飞到台湾的机场，总共过了22-23个小时，我都没有喝水上厕所。其实就是真的是口干舌燥，可是我也发现原来真的没有进食，其实不太会有想上厕所的感觉。不是你也会饿吧？我就这样子。对，他的意念就赶快回来了，所以那个饿也是能忍啊，对对对。然后那时候一到就有这个非常丰盛的简易包裹，嗯，这样就是什么干粮都有这样。然后像这个照片是，就是因为我三餐都是家人，就是来到家送给我这样。然后这个餐是我已经跟我阿妈说我要少一点的，然后结果还是送了这么多。给他顺腰掉啊！对啊，想说你22个小时都没吃，真的。对，然后因为14天都待在那个地方，就是我都要把食物都要吃完嘛，因为留厨余什么的非常麻烦。然后东西都要洗很干净，不然会有蛆啊什么的，所以这就是我14天后的回收成果。那时候我自己是回老家隔离，我爸有就是给我了一个很特别的 SOP 在这边。什么？对，这是什么？他叫取餐 SOP， 然后他就是有规定我就是会先打电话来说快到家了，然后我就要先把连屋内我都要先喷过一遍，然后他们要送餐进来的时候，我们完全不可能打开，然后我还要走很远这样子。他放门口。对，放在门口，然后我一定要确认他大门关起来，再过一阵子以后我才会出现。哇，你爸很严谨，这样好事啊。但其实我就是一直谨慎到最后一刻的时候，因为每天都会有可能政府啊或者里长都会打电话来，就是问候我的状况这样。然后因为我之前就有一些经验是我的闹钟响了，然后我听不见，我就没去上课，就翘课，所以我就很紧张。所以我其实那14天，我几乎都手机直接放在旁边这样子睡觉。就真的到了最后一天的时候，我手机竟然没电了。啊？对，所以我就睡死啦了，我完全不知道。然后我吓醒的时候，是我爸狂按门铃，就狂按，然后我吓到，然后我就。到了大门的时候，警察已经在外面。我觉得我爸妈一定跟我都非常不好意思，因为就是一定是里长联络不到我才去叫警察。嗯，对。然后其实警察他有一种就是好像就是发生过的那种感觉，他明明就知道我在家，对，他就说不好意思，可以拍一张你的照片吗？嗯，然后我就躲在门后，就很心虚的。照了一张相，好可爱哦！没有，真的不好意思。对，因为观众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隔离，比如说回到家，比如很多人小孩在国外留学的，回来是不是就是把他关在房子？爸爸妈妈可以同一间吗？可以这样吗？这个一年多哈，其实在国内的这个 CDC 的防疫准则，它会跟着疫情的严重上下起伏，会一直修。所以一开始的时候，你回来之后。你就不要出门就好了。到后来慢慢慢慢严格，就发现疫情一直在烧，后来告诉你说，如果你就是要在
单独一个房间单独卫浴。到后来就说如果你家里没有办法提供单独房间单独卫浴的话，你就不能回到家里住，你就要住防疫旅馆。到后来就慢慢就某些特定国家，比如说印尼，大家还是印尼有一段时间烧得很厉害，所以印尼回来就不能在家里这个居家隔离，你就一定要到集中隔离，就这样才有隔离意义啊。不然比如说我现在我小孩从国外回来，我本来就留一个房间给他，结果他在那边你知道哪算隔离？对，家里同事每天还要聊聊天见见面，就不算隔离了。所以现在就越来越严了。不过像这种隔离政策，其实大家很多批评啊，他们什么这个政府这么指挥中心这边做不到呢，其实这个非常非常难，越严格防疫越好，但是大家影响就太大，那整个社会是没办法运作，没办法运作就很多偷偷在做，太方便了又担心。所以我觉得台湾这次其实这个拿捏的其实真的算是非常非常不容易了，实际算是配合的，一般人跨年还出去玩讲到这个我们的旅游业更是重创。对对对，一年其实刚才你在这边讲的时候，我老公他当初都只是做出国的，就是奥客有没有，就是出去外面旅游的，然后后来现在不能出去，就尽量就只能做国内。其实最可怜的应该还是航空公司。航空公司其实他们就是真的就是损失比较大。在之前那个中秋节他们就有办那种去赏月，坐飞机赏月，很多人为什么去愿意也要出，就是坐这样的飞机可能去赏日出，因为跨年有看日出，中秋节有赏月的原因是因为这免税店就东西真的比较便宜，对，那你只要去了免税店回来一趟其实就有赚到。所以他们就是选择就是可以还可以稍微有一点收入，对，就是当然可是也没有很多啦，但是还不错啦，就是说对啦，但是你看生命最重要吧，你怎么翻身？没有，因为你知道其实就是我觉得就是屋漏偏逢连夜雨，翻到这样，对，而且这个车没办法修了，已经全毁了。对，已经全毁了，因为他那个时候修理车子报价是100多万。其实我觉得是因为那中间在修路，然后呢比较暗，然后没有看得很清楚，所以它中间有一个，我后来现在知道那个叫做纽泽西护栏，所以它刚好是在路中间，那因为旁边两边有点暗没看到，那它在上面的标示并没有太清楚，所以呢我那时候要看到它的时候我要错开，可能有点来不及就撞到，可是我其实车速并没有很快，我大概车速差不多30。车速很快，你现在也不会坐在这边啊？对，你说对了，因为就是因为慢，所以你知道它撞到它的时候就有点像起跳台，因为就一个轮子，左前方的轮子撞到，像电影一样了，就像电影一样，真的这样飞起来。你知道飞起来那一刹那，它倒，它不是嘣嘣嘣这样翻，它是这样嘣，再嘣，两下，然后呢是很慢动作，所以你要知道我在车子里面的时候，我已经吓到这样抓紧了我的安全带，然后想我会不会下一刻就要死掉？那时候真的是很可怕。你看那电影画面出来，可能什么漏油啊、爆炸啊。对对。然后你安全带又解不掉。对，然后会不会还撞到？它真的全部停下来的时候，我才感动嘛。那感动的时候，那时候我已经等于是人是悬空在那边，所以我先解掉安全带的时候，我不就掉下来？掉下来我要开门，那你知道它因为是撞到左前方，它的左前车轮已经凹进去，所以我门打不开。我的门打不开，那玻璃也下不来，所以那时候门就我是这样。很用力，真的是使劲，是奶力气把它推开、踢开，把那门踹开。为什么？因为我看到漏油。哎呦，真的，真的漏油。那我当下也不知道它漏什么油，可就看到漏油。那我当然也就是怕那车子会怎样，所以我死都要爬。你知道那门缝开的有多小？我现在觉得还好，我瘦了点。如果真的是胖一点，可能就挤不出去了。真的挤不出去，那个门很小，你知道，我是这样用力这样挤出去，你知道，而且是爬的挤出去，你知道，爬出去。那已经有人来了吗？那时候没有，那因为路边的人已经帮，就是路人已经有帮我打电话，可是。救护车跟警车过来的时候，差不多也要5分钟了，已经算很快了。但后来他们是跟我讲说，其实你都在这样，不是汽油啦，是那个变速箱的油，因为你变速箱全毁。然后我说哈，变速箱全毁，对，还有你那个 H 大梁也歪了，然后前面左前方那个是整个就断掉。然后我就说哦，然后呢，好，然后就是要跟你讲，你这台车是不用修了，真的完全不用修。那因为多少有撞到一下，那可当下你知道。你知道救护车一到的时候就会人类驾驶人类，哇，人在这，人在这，人在这里，然后就说里面没有人吗？我说没有，就我一个，所以还好我没有载人，就是只有我一个。他说那你要不要去医院看一下，检查一下？我说我跟你讲，你只要先把这有流血这擦伤，啊，把我直接弄好就好，其他不用。
因为呢，我觉得我现在还在亢奋，我还可以跟你对答如流，所以表示呢，我很清醒，你不用担心，我明天会自己去医院，因为你知道，其实我还蛮怕去医院的，你知道，因为现在那个就是疫情的问题，我也蛮怕去医院的。你还想到自己脑袋没坏，清楚啊，所以我就觉得我可能只想，那当然因为睡一个晚上起来就是有点会有点头晕的，有点好像，我觉得是有点轻微脑震荡，一点点啦。那可是呢，再来就是。到隔天，因为前一天很紧绷，所以第二天是全身酸痛到没有办法起床。嗯，可那时候也有吓到啊，不能起床了，怎么办？这样子就有点害怕，所以隔了两天我就有去看医生。已经翻两周，这我们叫高能量撞击了，确实有这样。像这种的，你在当下你可能啊，你说刚刚讲这个肾上腺素分泌，对，肾上腺素分泌，你说你很清醒，但是我们在意的不是只有头啊，胸、腹、骨盆。四肢后背都对，所以这种像这种的一个受伤肌转，一定要做个完整的评估。那我隔天有乖乖去医院做诊，可是就是我脚比较晚的时间，人比较少。是啊是啊，去急诊室，然后去做电脑断层跟 X 光。我们多关心他，我你麻将他已经很难找了。我跟你讲，你一定要找我，我看过完这个，你我可不可以换台车了？哦，那天看到是好紧张哦，那女孩还好，还可以打牌 ，OK 哦。没事，我老公自己也是，就是深受疫情影响。他就是因为他就是还蛮不幸运的，他是在去年前年，就是在疫情还没有出现的时候，就是快要疫情的时候，他跑去日本创业。哦对，选的时机点不好。对，选的时机点不好，而且他本来选在是那种就是人潮拥挤的那个，就是雷门那里，就是永远都是你人潮拥挤的进去的地方。但是他才去没多久，店才刚开，租下来了，就碰到疫情了。哎呦！然后观光客完全进不去。我有那个照片是原本的雷门跟他在的时候。天哪，真空的！左边是平常的雷门，疫情之后变右边。对，我老公他就现场拍了这个给我看，然后他就说这是现在的雷门，然后他就很无奈的在店里，然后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真的就是没有人，顶多就是一些日本人，他在那边卖台湾的甜品。哦，对，就是本来应该是会要蛮多人的，对，但是抢到那个位置，对，抢到那个位置，真的，对，然后后来就蛮惨的。然后其实我后来是觉得鼓励他，说我觉得就是反正钱再赚就有，我就跟他讲说，因为他其实那时候回来，像我们台湾很好，是我知道那时候有蛮多人，就是可能开店的啊什么的，就是。蛮多好心的都会说房东降一点钱啊或怎么样，可是他在那边完全没有，就是完全就是照他的房东也不降租，这样完全不降，那人家很贵，对，很贵，就是很贵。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就赔吧，我觉得你回来，因为我觉得安全最重要，而且我们家里有两个小孩。你如果不租房租只是被没收押金而已啊？没有没有没有，他们那边不是，就是那时候房东就跟他讲说你要回去就是400万台币。哇，就是你付了才能回来，为什么？因为他们就是不像我们是，我那时候当下的第一直觉也是，就是像我们就是扣定金，对，扣定金，他们没有，他们就是你要把400万付掉，你才能回来。为什么我店拉起来我不做生意总可以吧？不行，他说除非你找到下一个租客，不然我没有办法。可是怎么可能？听说那间店到现在都还没租出去，我老公已经回来一年多了，一定的。对，然后那时候我老公就是我就一直鼓励他回来，然后其实他那时候也虽然他们那边是没有观光客，可是他们那边日本人就是。生活其实像一般一样，真的就是正常活动。然后我每次都一直跟他讲说，你要出去一定要怎么样保护自己，然后不准搭交通工具，我就要骑脚踏车，什么都不行。然后他就觉得其实我们有点夸张，但是我就是一直警告他。然后后来他要回来的时候，我就告诉他说，你整套装备一定要很完整，因为我们家还有小孩，所以你要很完整。然后他就跟我说，他回来的时候他在机场。他说全部人都在看他，全部人因为很像工作人员，对，但是他真的是包得很紧，但是我觉得这很重要啊，对，可是他就说那时候全部就是他在就搭飞机回来的时候，所有人都在看他，就觉得这个人好像有点奇怪，对，然后但是我觉得真的很像刚大家讲的，回来他就是也是像依照着大家说的检疫，然后坐计程车到防疫旅馆，我觉得都做得很好，而且然后所有从就是国外回来的。第一个回到台湾就是会很想念台湾的食物，对，但是很多人都觉得说我回来还要就是隔离，我老公回来的时候我就有帮他搜寻了很多那个防疫的旅馆，然后就发现有一间防疫旅馆，那时候帮他找到一间防疫旅馆，他们就跟夜市合作，因为夜市业也很惨，然后在
他在房间里面，他每天可以直接用 LINE 的群组，然后点他要吃的夜市食物，哦、然后他就跟饭店业者合作，然后就送到他的房间。咸猪鸡、啊、对，然后对，然后他就说他那14天突然变得好幸福，他每天都已经想好今天要卤味，明天要咸水鸡，出来变胖。但是还是隔离有防疫有做好了，对，真的就回家。谢谢大家今天来分享故事啊！那全球大爆发，台湾严谨的防疫水准呢？备受称赞，是大家有目共睹的。嗯，你看真的做得还不错。你再看都分享他们故事、嗯，我们是不在那个地方，逃都很难逃，还买机票买了十几个月的。那、嗯啊、有的虽然生意不好，赔到钱，但是生命保住，人回来，生命比较重要，对，生命很可贵的。这我们台湾防疫做那么好，都有赖于背后每一个无名英雄的付出、嗯。在越艰难的时刻，我们更感谢。啊，传达更多爱的正能量。来，再次谢谢每一位坚守岗位的英雄们，也谢谢今天来的所有嘉宾，谢谢。谢谢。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